咱们那个5月份做的 CT， 那时候右肺上叶有那个膜玻璃结节吗？是的。现在是手术后的咳嗽老好不了，对吧？对，是的，就是晚上有点睡不着，其他的没有反应。啊，就是睡眠不好哈。那你以前睡眠好吗？以前也不好。现在的问题就是只要一说话就咳嗽，还有什么情况下会咳嗽？反正我感觉从我手术之后是一天到晚咳嗽。是白天咳得厉害还是晚上咳得厉害？晚上睡着之后就不咳嗽了。就是冷空气、言语过多会咳嗽。现在咳嗽，你觉得是因为有痰咳，还是因为嗓子痒咳，还是因为有气顶着你咳？自己会忘出气儿，有气顶着你，根本压不住那种感觉。口干不干？前段时间还好，这段时间喉咙会干。痰多不多？咳嗽都有痰。色白质黏是吧？白色的。色白质黏不容易出来是吗？每次都能咳出来。你那个嗓子有异物感吗？有时候觉得好像有东西一样的。口苦口黏吗？没有。爱着急是吧？对。吃饭睡觉大小便有什么问题吗？吃饭我觉得还可以。大便的话，就是我经常会便秘，胃胀反酸烧心有吗？有一次搞过之前会烧心，吗？不会烧心，就是胃胀，睡觉不太好哈。大便我们这儿收集的信息是不成形粘马桶，那您的大便到底平素最常见的情况是什么？是干结呀，还是粘质不畅？有时候会很干，不干的时候拉出来啊，它就是稀一点，不成形。粘马桶吗？有时候会粘马桶，就是大便时干时稀是吧？不规律。那你会胸闷不畅吗？因为我咳嗽了，喝酒了还是会感觉胸闷。伸舌头我看眼来。行，好了，我知道了，我们用点中药调一下啊。我这边也有这种病人，做完手术以后咳嗽一直控制不好啊。一方面是你手术过程当中，因为它气管插管刺激了咽喉，这是一个问题。第二个问题就是原来你的病史也是季节性的咳嗽，老好不了，本身气道就比较敏感，再加上这次手术本身也是一个让你的抵抗力，它毕竟是一个胸腔镜手术，还是会或多或少抵抗力是下降的。我们就从这方面调一下看一看，好吗？